到哪里去了？到坑杆儿上去了。干嘛？谁要的这个了？电杆了。大一般人不要那么大的。不用，你给我不是那么大，你杀出来一个妈比那还大的。听了吧，听了吧。好了，好。明了吧？别吧。这瞧他们的啊，跑了嘛，你看出你就别来劲了啊！他们都还1个没有嘞，我都不管了，就是走了走了。这还有事吗？这不？你叫这边，我这有事啊。没事，偶尔商量来。别吧，别吧，别吧。完全那个这个改完全开挂这个。啊，那挺好是吧？哎呀！太大这俩家头皮是吧？走吧。这玩意儿我的，这么好了啊！非常谢谢。